现和分享手工的喜悦，这里是恭喜手工实验室。本期视频为大家介绍的是初见配饰系列小向日葵的耳钉戒指套装的微钩制作教程。线材采用恭喜定制80号微钩专用蕾丝，搭配包金材质配件提升精致度，全套材料包可完成一对耳钉及一只戒指。成品小巧而不失细节，有三种配色可选，具体配色色号和钩针型号参考材料包详情页面。整体分为花心内层、花心主体及花瓣三个部分进行，完成后进行组装及配件安装即可。接下来进行具体的演示。首先进行起针，花心采用环形起针法，先将线在左手食指上绕两圈，右手将线圈取下，接着将线在左手小指上绕一圈，从食指和中指间穿过，将线圈转移到左手的大拇指和中指上，右手拿起钩针，钩针穿过起针的线圈，绕线，从线圈拉出，接着钩针再次绕线拉出，这是一个锁针来固定，这样起针就完成了。接着我们钩一个锁针作为第一圈的起立针，钩针绕线拉出，这就是一个锁针。接着钩针穿过起针的线圈，绕线拉出，钩针上有两个线圈，再次绕线，直接从两个线圈中拉出，这就是一个短针。我们要在这个短针的针目上放一个记号，这里我使用铜丝做标记。针目就是短针上方这样 V 字形的两根辫子，大家注意看清楚。接着继续在起针的线圈中钩短针，钩针绕线拉出，再次绕线直接拉出。第一圈一共按照同样的方法钩八个短针。这里完成了全部的八个短针，我们放开钩针看一下，这样 V 字形就是一针，一共八针。接着我们收一下起针的线圈，一共有两个线圈，先轻轻拉动线头，会有一个线圈先活动，注意先拉紧活动的这一个线圈。接着再拉紧线头，如果在这里拉错了线圈，就必须要重来，这样线圈就收好了，钩针重新挂好线。接下来进行第二圈，我们先看一下第一圈我们用记号标记的这个针目，一共有两个辫子，我们先将记号从针目上取下，接着标记这个针目的后半针，也就是后侧的这一根辫子。钩针重新挂好线，挑起刚才我们放开的这个前侧的半针，也就是朝向自己的这根辫子，绕线直接从所有线圈拉出，这是一个引拔针，稍微拉紧一些。接着钩四个锁针，找到钩针往回数的第二个锁针，挑起它的一根辫子，钩引拔针。引拔针就是绕线直接从所有线圈拉出，接着再挑往回数的下一个锁针的一根辫子，同样引拔，最后一个锁针上同样引拔一针。
这样就完成了一个小组合。接着注意，我们仍然挑刚才挑的同一根辫子，也就是上一圈第一个短针的前半针，引拔一针。再勾四个锁针，重复刚才的方式，就是往回引拔三针。这样就是在第一圈的第一个短针的前半针，也就是朝向自己的这根辫子上勾了两个组合。接下来挑下一针的前半针，也就是第一圈第二个短针的前半针，引拔，接着勾四个锁针，同样的方法，勾一个组合。在这一针上，我们同样是勾两个组合。第二圈的编织规律是在第一圈的每一个短针的前半针上都勾两个这样锁针和引拔针的组合，完成之后一共会是16个组合。大家根据同样的方法自行往下完成，一定要注意开始和结束时的引拔位置。这里已经完成了全部第三圈16个组合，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组合完成后，找到这一圈开始时我们记号标记的那个辫子。这是第一圈第一个短针的后半针，挑这个辫子引拔。引拔之前可以先将记号取下，会比较容易。注意可以将起针的线头放在钩针的上方收好。接着勾一个锁针，开始第三圈。在刚才引拔的同一个辫子上勾一个短针，在这个短针的针目上同样放记号。接着注意仍然在同一个辫子上再勾一个短针，这两个短针视为一个短针加针。在下一个短针的后半针上同样勾短针加针，也就是同时勾两个短针。这一圈勾的同时都注意将起针的线头一起收好。第三圈的编织规律很简单，就是在第一圈的每个短针的后半针上都勾一个短针加针，完成之后一共是16个短针。这里最后一个短针完成后，我们要找到记号标记的这个针目，引拔结束第三圈。因为之后我们要换线，所以这里直接在针目上引拔结束就可以，拉紧。可以再勾一个锁针固定，留一小段线头断线。起针的线头已经收了一圈，这里可以直接修剪掉。接下来我们取出新的线来进行花心的第四圈。注意第四圈开始都是咖啡色的线。这里我们同样可以先将记号从整个针目转移到后半针。我们需要挑前半针来进行第四圈，钩针挑起前半针，左手上挂好新的颜色的线，将线和织片捏在一起，钩针绕线拉出，钩四个锁针。第四圈的编织方法和第二圈是一样的，四个锁针往回引拔三针，
不过不需要在每一个辫子上勾两个组合，而是在每一个辫子上只勾一个组合就可以。一个组合完成后，直接在下一个短针的前侧辫子引拔开始下一个组合。注意勾的同时，一样把线头一起收进去。按照这样的方法完成第四圈，完成之后一共是16个组合。这里完成了全部16个组合，在上一圈我们转移后的记号标记的位置，也就是第一个短针的后半针上引拔。稍微拉紧，接着勾一个锁针作为第五圈的起立针，在引拔的同一个辫子上勾短针。短针完成后仍然注意放记号扣标记。第五圈的编织规律也很简单，直接在上一个短针圈，也就是第三圈的每一个短针的后半针上勾一个短针，不加不减的勾，完成之后是16个短针。之后的第六圈和第四圈的编织规律是完全相同的，这两圈大家接下来自行完成。这里是第六圈已经完成后的样子，这里最后一个组合，之后找到第五圈第一个短针的后侧的辫子引拔，开始第七圈。第七圈的编织规律其实也很简单，同样是锁针和引拔针的组合，只是从4锁针变成了3个锁针和2个引拔针。在第五圈的每一针的后半针上勾一个这样的组合就可以了，完成之后一共是16个组合。这里完成了全部16个组合，找到第一个组合下方引拔一针来结束花心部分的主体钩织。留一小段线头断线，如果之前换线的线头在织物的正面，可以从后面将它收一下。同样最后的线头也往后收一下。接下来我们进行花心内层的钩织，用绿色的线，同样环形起针法。接着钩针穿过线圈，绕线拉出，勾一个锁针，接着勾4个锁针，从倒数第3针往回引拔3针，和之前的组合是一样的勾法。接着在起针的线圈中引拔一针，然后再勾4个锁针，开始第二个组合，按照这样的方法完成8个组合。接着收线圈，收线圈的方法也是一样的。收好之后，在线圈中心引拔一针，
结束花心内层的钩子。注意这里需要预留30公分左右的线头，用于之后的缝合。同样将线头从织片的中心点从前往后收一下。接下来我们要讲解花瓣部分，这里是花瓣已经完成第一圈的样子，第一圈和花心部分的第一圈完全一样，就不重复演示。接着在第一个短针的针目上引拔结束第一圈，注意起针的线头要放在钩针的上方收好。接着钩一个锁针开始第二圈，在引拔的同一个针目上钩一个短针加针，也就是两个短针，注意在第一个短针的针目上放记号。这是加针的第二个短针，接着在下一个短针的针目上同样钩短针加针，也就是两个短针，按照这样的规律完成第二圈，一共是16针。完成之后在第一个短针的针目上引拔拉紧，同样钩一个锁针作为第三圈的起立针，在引拔的同一个针目上钩一个短针加针，第一针上仍然要放记号。接着在下一个短针针目上钩一个短针，第三圈的编织规律是每隔一个短针钩一个短针加针，也就是这里在第三针的位置钩一个加针，第四针的位置只钩一个短针，这样隔一针加一针，完成之后一共是24针。这里完成了全部的第三圈，注意第四圈开始我们要在前半针上引拔，直跳前半针，引拔之后开始第四圈钩8个锁针，接着从倒数第二个锁针开始，先钩一个引拔针，接下来要钩中长针，挑的是下一个锁针的辫子，钩针绕线，挑起下一个锁针的一根辫子，绕线拉出，钩针上有3个线圈，钩针再次绕线，直接拉出，这就是一个中长针。接着我们要钩长长针，钩针绕线2圈，挑下一个锁针的一根辫子，绕线拉出，钩针上有4个线圈，依次绕线，从前两个线圈拉出2次，最后再绕线直接拉出，这是长长针。在接下来的两个锁针上都钩长长针，也就是一共完成3个长长针。接着要钩长针，钩针绕线，挑下一个锁针的一根辫子，绕线拉出，钩针上有3个线圈，绕线从前两个线圈拉出，再次绕线直接拉出，在最后一个锁针的辫子上钩短针，接着找到第三圈下一个短针的前侧的辫子引拔一针，这样我们就完成了第一个花瓣。接着在下一个短针的前侧辫子再引拔一针，作为第二个花瓣的开始，同样钩8个锁针，然后往下按同样的规律完成第二个花瓣。第四圈按照这样的方法一共完成12个花瓣。这里完成了全部12个花瓣。在最后一针引拔结束。花瓣的部分完成后会向内卷曲，
不用担心，最后我们会用定型液来定型。接着我们要开始第五圈。找到第三圈第一个短针的后半针，引拔一针。注意，为了使两层的花瓣错开，我们不从这第一针开始勾第五圈的花瓣，我们要在下一针上再引拔一针开始。引拔结束后勾九个锁针，也就是比上一圈的花瓣多出一个锁针。同样往回在倒数第二个锁针上勾引拔针，接着是中长针，接着是四个长长针。和上一圈的花瓣的区别就是长长针的部分从三个增加到四个，其余部分都是一样的。四个长长针完成后勾一个长针，再勾一个短针，在下一个短针的后半针上引拔一针，结束这一个花瓣的钩织，接着在下一针上再引拔一针，开始下一个花瓣。我们来看一下，这样错开引拔的位置钩织，就可以使花瓣是错开的交叠状态。这里已经完成了第11个花瓣，注意，因为第一个花瓣是从第三圈的第二针开始，所以最后一个花瓣分别跨越了第三圈的最后一针和第一针，所以入针的位置和结束的位置大家要注意。这里勾完了最后一个花瓣，在第一个花瓣的后侧引拔一针，勾一个锁针固定。断线。接下来进行花心的组装，我们先将花心部分预留的线穿好针，将其中一条线穿好针之后穿到花心主体的中心，另一根比较短的线头可以将它勾过来。这里如果预留的线头不够长，可以直接取一根新的线穿过来。对颜色有比较精致的要求的同学，也可以直接穿一根和花瓣同色的线来进行缝合。然后因为两根线是在同一个出口，所以将穿好针的线往旁边穿一下，将这两个线头打两个结，先将花心的内层固定一下。固定好之后，我们可以先将另一根线头修剪掉，取出一个8毫米的平面耳钉，从花瓣的中心穿过，然后我们要将花心跟花瓣做缝合。先将花心上的线穿到前面，再稍微固定两针。然后顺势将这个线头慢慢的向外移动，因为我们要在稍微偏外圈一点的位置跟花瓣进行缝合。将它这样来回缝几针，转移到外侧。找到在花瓣上的确切的位置，在花瓣的耳钉旁边任意一个位置穿过去，然后再往回穿。
按照这样的方法，沿着这一圈一前一后这样来回缝合固定花瓣和花心就可以。只需要注意在正面入针的时候尽量不要绕到花心的部分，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往下完成。这里是一圈全部缝合固定好的样子，我们将线头穿回正面的部分，然后将线在针上绕一下，打一个小小的结，结尽量靠近出针的位置，然后将针穿回花心，从另一侧穿出来，将这个结拉到花心主体的内侧，将线头再穿到背面，直接修剪掉就可以了。这样耳钉的部分就组装完成。接下来我们进行戒指，戒指分为戒托和碗盘。我们要先将花朵固定在碗盘上，这里我已经先将花心和花瓣按照前面的方法固定好了，然后在碗盘上这样其实是一样的，一来一回的缝合。因为碗盘的背面之后会被戒托挡住，所以也不需要太在意背面缝合的好不好看，按照同样的方法这样子一来一回，根据碗盘上的这个孔的位置来固定就可以。这样就固定好了。我们在碗盘背后挑这个线，挑出一个圈之后，将针从这个线圈穿过去，也相当于打一个结。这样来回挑旁边的线，打结固定，多固定几下。修剪掉多余的线头，接下来我们将碗盘固定在戒指的底托上，先找准位置放上去。接着我们取出尖嘴钳，碗盘的四个爪子是两两对应的，我们只需要找到准确的位置跟施力点，将它两个对应的爪子向里压一下，慢慢的压，多压几次，小心不要伤到自己的手。这样子固定好，确认它不会掉下来就可以了。将我们戒指也固定好了。这里为了演示的清晰效果，我所有的花瓣都已经定型过了。这里简单的演示一下定型的方法，取出定型液，根据定型液瓶身上的说明决定是否要稀释，接着将准备好的定型液用笔刷涂抹在花瓣的背后，一共有两层花瓣，我们可以先从后面这一层来进行。全部刷好后，用手指一片一片的将花瓣调整好。这里因为我已经定型过一次，所以会比较平整，实际上是很卷曲的，需要每一片都去调整到比较平整的效果。如果手头有镊子的，也可以用镊子来辅助定型。一层好了之后呢，就刷第二层，刷好之后同样的方法将它调整到合理的形状，自然晾干就可以了。这样我们就完成了这一款初见配饰系列小向日葵耳钉戒指的微钩制作学习。恭喜手工实验室，感谢您的观看。